人生没有遗憾。若是美好，那叫做精彩；若是糟糕，那叫做经历。爱情就像是花朵儿，没开的时候是孕育，开着时是灿烂，开完的时候是完美。爱一个人成本太高，你需钱着热情，担着失望，耗上时间和精神，是件稳赔不赚的事，但你是快乐的痛苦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铃铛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